漏爆了，两台全家桶。然后那个工具，你待会跟他们共用一下啊。怎么这个这么轻？那是玻璃球。然后没有工具了吗？没有。哦，好吧。这样吗，等待啊。哇！哎，等待啊。哎呀。今天是什么节日吗？今天是植树节，所以说今天带小家伙过来种盆栽。去了一个非常开心而且有意义的一个早上。还回去，还给你了。好的，谢谢，不客气。肯德基全家桶在天上啦！四个地方。海楼不对，升级一个嘛。两个地方呢，其实已经在诗里面了。全家桶啊。是哪里啊？归你这个。五山南边，全家桶要飞。非常漂亮的美女，哪一等候啊？这是被朋友叫来飞飞机，居然是跨全家桶。给他一个礼物好吗？这个不能。第五班吗？没有，无所谓啊，先起来我们。是什么？是什么花？我们回答过的朋友把这个金彩流水没有回答过的朋友考虑是什么花？是什么花？梧桐花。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。梧桐花就是你的花吗 ？OK OK OK。给大家来搂爆了，搂爆了，两台全家桶。都花落知多少？来，我们也给妈妈一杯奖品吧。到底是不是李白的？我们现在在考，把刚刚我们在飞飞机的时候有一些数据哈，顺便航拍了一些数据。然后像考到电脑里等等，大家应该在之前或者等等后面你都会看得到了啊。你说什么？你看你，我的不耐烦了。鼻孔大。哎，你知道有没有帮我拍两张照片了？我们现在在肯德基休息一下，然后等等跟大家一起再去吃晚饭。怎么样，爽不爽？要不要再配一点番茄酱？这个肯德基的番茄酱也是不错的啊。哎呀，
下，好上镜头啊。好的酱。这是什么？甜辣酱。咻，我们现在准备回家了。基本上一天的行程也就结束了啊，今天出了很多事情了。好，谢谢你看完我这一期的 vlog， 可以关注微客电影的公众账号，或者关注我的优酷频道，都能看到我以往的一些 vlog。 这样子如果订阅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到我最新的更新了。还有也可以顺便看微博的时候关注摄影师陈文坚，因为接下去有一些抽奖的活动，一些奖品要给你的话，我就会在微博上面了。好，我们明天见。